账是账，准准。我早说过了啊，今晚一定要把机票赢回来。拿来，拿来。什么表了？拿来。拿什么？后期的还没完嘞。我受伤了，以后赌局不要叫我了。上次输了表，我心痛好几天了。现在好不容易赢回来，我以后都不能赌了。拿。报个表，还我吧。当了。我丢了呀，张明星，是不是人啊？那个表是我爸爸临时留给我的。你在放屁！那个表是你从一个死人身上扒下来的。你太难做啊！你太难做啊！你看着啊！你给我领个表给我呗，快给我！哎呀，呀，丢了呀！老张，丢了呀！好玩，丢了呀！老张。你好难听啊，张龙生。哎呦，我也回去了啊。